这是我们陈老哥啊，陈老哥啊，那个是个快递啊，应该是件衣服，我们一个好心啊，大姐姐、小姐姐给你买的，小姐姐、小姐姐啊，谢谢小姐姐，你先拆开看一下，拆开看一下啊，看你满不满意嘛，看看大小合不合适。是买的外套的。对，是个外套，因为他看我视频嘛，说你穿的太单薄了，然后就给你买一件嘛，因为要降温了。你穿下看合不合适，哎，应该合适。我看一下，是带棉的，好像哦，里面。棉的，棉的。哦，里面带毛毛的，那就到位了。这种衣有点像那种冲锋衣，你试一下嘛，应该比你那个暖和一点点。刚好合适。刚好合适。你对你转过来看一下，转过来看一下，正面啊，然后转一圈嘛，转一圈我看一下。可以哦，刚好合适，刚好合适。这小姐姐眼光很独到。对，那就这件也特别防寒了。过两天嘛，说要降温，那就稳得住了。稳得住了。啊，行，那就谢谢我们。谢谢小姐姐。漂亮、美丽、温柔又可爱的小姐姐啊，好不好？谢谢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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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谢，到位了到位了。今天跟我老弟啊去补办一下那个身份证，你确定已经预约好了是吧？啊，确定了。直接过去办就好了是吧？嗯，他昨天说了。最快的话，最慢的话40天，但是我这个我不知道是不是真的。不是，你预约好了吧？确定吧？嗯。预约好就去办吧。嗯。啊，那走吧，叫个车去清溪政务服务中心办。哇，这个政务中心怎么这么偏啊？这旁边两边一个小卖部都没有，这搞得就有点邪门了。这个地方呢、啊，老弟，知道位置吧？啊，就从这里进去。你身上有多少钱？嗯，还有75。75应该够了，应该够了。嗯，先去办吧。从这里走进去，这里面好多人在办这个业务啊，但是我们失败了。今天补办身份证失败了啊，因为老弟预约错地方了，他预约在塘下那个地方去了，但是这里是清溪政务服务中心。你昨天不是来这里预约的吗？对啊。昨天来这里呢，一脸搞蒙叉叉的意思。他就是这么个情况。昨天你来这里预约，因为当天的已经满了。嗯。他就给你选择其他地方的。哇，这样子啊。你可能就同意了，然后就把你转到那个塘下去了。哇。但是不用慌啊，塘下的话去不了了，因为时间点要过了嘛。嗯。所以说刚才我帮你预约了这个地方的，嗯、明天3点到4点钟，你继续来这里办就好了。啊，可以。那明天我。明天叫你帮我操作吧，我不会。那就只能明天了呀，你这一天天的，今天白跑一趟嘛。又白跑了。对啊，回去了。回去了。老弟啊，哎、你这衣服、裤子、鞋子都是那个大哥帮你买的是吧？啊。你现在就是帮他做什么事啊？跑跑腿，帮他打一下饭，稍微洗一下衣服就完了。就做这些小事情是吧？啊。那等于就是一个秘书嘛。对啊。现在又回到这个商中了。今天就搞不了了。我等一下老哥说要买菜去瓦房做饭、嗯、那我就去他那边吃饭了。好，你就跟你那个李哥先吃着嘛。嗯，我先去给他打个木桶饭吧，帮他打包一份回去是吧？嗯，那你们就一起吃嘛。嗯，好。我的话就去找老二了，好吧？去找我们二哥了、嗯、来到瓦房了，这个门是锁着的，大姐也不知道去哪了，小虎也跑出来了。虎啊，过来，最近他这个身体好了，摸他又咬你了，又咬人了，又开始咬人了。你又咬人了你啊，这一天天的这个毛发又变好了，给摸不给摸啊？给摸是吧？哎呦吼，你又调皮了，你造访了是不是？二哥跟大姐买菜回来了，我以为老二自己去的，都买了菜了，到位了到位了到位了，给小虎开了个猫罐头，罐头你不吃的就舔罐头壳，快点给你开了一个。哇，最近这个胃口变好了，猫粮也吃得多，都长肥了。啊，前段时间是瘦瘦的，现在长得这么肥了。我们二哥现在这个菜做好了，一个猪头肉，一个烤鸭，一个青菜，三个菜啊，差不多花了50多块钱，美滋滋啊。今天跟我二哥混吃三个菜，都是市场买的啊，市场买的，到位了到位了，这个青菜9块钱一斤了都。虽然说是有点贵，
但是我想反正是自己吃了的嘛，嗯，味道还是可以的，其实可以。还有这个猪头肉多新鲜，猪头肉不知道，反正20块钱的这么大一盘，很到位。这个铁板能吃2餐啊，烤鸭也好久没吃了，特别香。很高有点多了哈，嗯，我看一下天气，后面几天都要下雨，嗯，后面几天可能要下雨。哦，就说大姐在找工作的事有点不好搞呀，怎么感觉老是遇到挫折呀？对呀、啊，感觉老天爷都不想让你去工作。太冷了。稳住吧，走一步看一步了。嗯。